你乖，我又来了，你怎么又在玩游戏？还不够吃的呀，不务正业。哎，你别说了，我给你去做鸡蛋。哇，你这个木瓜树还能长出竹筒呀，还长那么大。加入汽水，哇，这个汽有水呀。我信你个鬼。加入果冻粉，哇，白色的粉。放入冰箱，哇，要等多久啊？雨哥，你家那个香蕉都熟在树上了，没有人摘呀？摘香蕉这种苦力活还要麻烦雨哥吗？我去就行了，那你去吧。好了，打开，快点吃，等一下小妹回来了。好。阿瓜，我回来了。你别笑。天啊天，亏打你们两个哟，吃完了呀，我还留一半香蕉给你们。